薪水多少一个月？开始我才薪水才4100块钱，我真的跟老妹儿成了话，老板说生活费我也有，我卡公租卡就交老妹儿的，我就不管那事儿。一个人的。就他要把钱全部给你，工资卡给你，他的心就都。哎呦我去，今天这是啥阵仗？一位脑瓜子锃明瓦亮，一位扎着一头观音做连发型，大叔一身牛仔衣外加小墨镜，非常个性。大妈的打扮就是中规中矩的。男方上来就拿出态度，主动上交马内，把这个阿姨感动的也是不要的。至于俩人能否顺利牵手，咱还得骑驴看唱本走着瞧啊。首先登场的是咱的男主角。他来了，他迈着矫健的步伐朝我们走来了。眼前这个个性十足的大爷，名叫刘慧珊，62岁离异，退休金4点1个签，目前租房住。红娘刚到大爷家就给整蒙圈了。就这个屋，那是客房，一个卫生间，啊，2家走个门，那屋还有一家。大哥，这房子是什么钱？是你租的还是什么？租的。啊，这房子是租的呀？对，我租的，都650块钱。啊，那还行。你自己的房子呢？我这房多年都是18、9年，05年离婚之后给女方的。那你这10多年没考虑说再买个房子啥的呀？那考啥买，哪有钱？你原来在哪个单位工作呀？长春工业大学的木工。我退休时候挣6000多，退休挣4100。乖龙地洞，这还不是一个独立的房子，一个要是能进3户人家，这属实一点隐私都没有啊。大爷说他18年前和妻子离婚后，孩子留给了前妻，他就选择净身出户了。其实算算，他这没退休前1月6000多，花一半存一半，分期一个小房子，紧打紧的也是够用的。咱也不知道这大爷是咋想的，情愿住半辈子出租屋，也不想攒点钱买套房。看到这眼尖的老铁，应该发现了，大爷家的衣服装扮可是真不少，穿点儿。这都是你的衣服啊？这都是我衣服。哎呀妈呀，这是啥呀？这是貂绒吧？貂绒的呀？我看那块还挂一个小貂，这都自己买的吗？都自己买啥的？我一小就好到穿戴。我穿衣服不是一天总穿一套，最多2个也就穿2天换别的。我是怀疑你整穿衣服，我已经穿埋汰了，一天一换，这衣服不省得脏吗？埋汰不行，必须干净。原来如此，这钱都花在这上面了。一个正经黑貂皮，估计1月工资不能够啊！真是长得不花完的花。别看都大半截身子入土的人了，大爷讲话了，他的心态还像小伙子似的，真是骑着单车去酒吧，该省该花花，情愿在家啃干馒头，也要驴屎蛋子表面光。那咱就是说，这么在乎外表的人，咋不把你那3根毛给种了去啊？这高低是影响了咱靓仔的形象呀。别看大爷外表长得多少有些不尽人意，但人家讲话了，俺也是有优点的。这屋子，哎呀妈，没个住，一瞅老埋汰了，地板咱也别说了，都塌腰了，都是我搁那个胶板垫的，那地壁上可脏了，就擦多遍呢，就擦。我得干净利，心态比较好。一般人一个人生活这些年能下去吗？刘大爷的生活态度就是，挣一个能花2个的人，只要自己活得开心快乐，即使是在出租屋里居住，没有车和房，那也是乐在其中的。在一般人看来，这就是个老街溜子，除了会装逼就是会吹牛。但接下来刘大爷就立马给红娘展示起他这些年的成就和引以为豪的工作。要考的，你不考个技工不长鸡呀，不长钱儿啊。他一季少开400块钱，学校里我们都是国家公务都正规的，必须得考级，知道吧？不是社会让到打工那玩意儿。哈，我是工人，我光荣。毕竟人家哥这一直待到退休，没被下岗还是有2把刷子的，而且通过考级拿到这么高的退休金，在他们那里已经算很不错的了。虽然现在的他吃喝穿都不愁，但是随着年龄越来越大，身后无人的他也慢慢感到了孤独。双人床单人睡，一个人的寂寞谁来陪？晚上就治不好了，没人让唠嗑。我寻思现在岁数大，老了一个人也不行，找伴儿。我想好了，我就找不着拉倒。等岁数大了，我上老年公寓就完事儿。你现在想找啥样的呀？性格开朗。虽然老刘语气很轻松，但是谁能懂啊？家人们，晚上的夜实在是太难熬了。自己一个人过了18年的单身狗生活，这个大爷在找老伴要求也很明确，就是需要去住女方家当倒插门，退租后1月能省650呢，高低又能买一身衣服了。于是红娘就根据大爷的择偶标准，找到了这个扎着观音发型的女人。韩春玲58岁离异，劳保退休开支1000，目前住着公租房。没想到这韩一刚上场就给咱红娘乐喷了。他喜欢我。对呀，就是我打动他了，他喜欢我，看我家各方面他都满意，他紧张。如果是他又不喜欢我，他不会紧张。还行，
人嘛还挺好的，挺漂亮。照我想象的，个子不够高，那你想找多高的呀？最起码得1.7米上啊，他没有。啊，大哥是1米。哈哈哈，属实给老弟笑发嗨了。这韩姨说的话就像他的发型一样招笑，但咱该说不说，这大爷从外貌上来看，属实有点配不上这个姨。俩人刚一见面，大爷对女方是爱不释手，韩阿姨却对这个身高1.68米的男人，属实提不起来劲儿头唠嗑。但有句话说的好，外貌不够马内来凑。虽然大爷长得不咋地，但他退休金还算不低呀。至于俩人能不能走到一起，就要看这老刘会不会来事儿了。是哪个学校退休的？我是长春工业大学退休的，这是技术工人。我是学干木匠的。木工是学校学木工班的。那挺好。哎，就干这事儿。说心里话，就是有个家里头有点什么事儿都不能修，这你是木匠还挺好的。哎，对啊，现在还能给我修一修。这门哪个坏了哪开了，我都给你修。这桌开了我都给你修。行，那太好，我就喜欢这万能。哈哈，这不就唠到正经梗子上了。得知男方是个木匠手艺人，韩姨也是喜从中来。找个这样的老头，以后家里的脏活累活、爬高踩低的事情都有人干了。得知男方是一人吃饱全家不饿，没啥额外负担，也很是满意。紧接着就唠到了兴趣爱好方面。你会吸烟吗？我不抽烟也不喝酒。哎呦，太好了，这是我心目中的。不抽烟不喝酒，我那烟味儿都不行。我大街走，谁抽烟那股风刮我，这俺我鼻子难受。对，我也是，我对他感兴趣是不吸烟不喝酒，太好了，太难找。哈哈，这就是网吧看绿豆对眼的。咱韩毅从刚开始的反感，到现在通过一番交流后改变了态度，开始慢慢对大爷越来越满意了。但咱们其他该唠的都唠了，唯独剩下一个最关键的问题还没说清楚，那就是俩人的经济问题以后咋处理。只要过了这一大关，其他的都好说了。下面就来看看刘大爷能否让大姐满意呢？薪水多少一个月？我才薪水才4100块钱。现在跟老妹儿成了话，老妹儿生活费我公共卡就交老妹儿的了，我就不管那事儿，给老妹儿管那事儿就完了。哎，我是这么想的。结婚你找喜欢人家过日子，你还要钱干啥？就没用了。我的这意思打动我了，我都差点掉眼泪。真的呀？真的，我刚才都控制不住。他这样说，他才是把你当成家人，当成媳妇儿看。我认为他回答的太圆满了。相中，不相中我不能跟你说这唠这些嗑了。男的呢，这人嘛也挺符合我，这岁数呢也挺符合我。我哪地都相中呗。哎呀，你瞅瞅，这不就齐活了吗？最主要的一大关都过了，还整点咱姨都流眼泪了，也是被老刘的真诚感动到了。女方工资低，就想找个老头来给她实现财务自由，不然这整鼻梁子欠下的花该咋还呀？正高兴着呢，听到红娘说大爷没有房子，这让激动半天的韩姨立马拉下了脸。一时间拿不定主意的韩姨就给她的好单拨通了电话寻求意见。我就觉得哈，如果我找一个不抽烟不喝酒的很难，都抽烟喝酒我非常烦。他能把工资给我，我挺感兴趣。至于说以后这个房子啊，也是真是别人说上不动楼了，如果这人合适，是不是能租个1楼啊，或租一个别的？这么说，儿子，鱼与熊掌不能兼得，不忍人，不可能实现十美，实现个十美可能就不能找我，对不对？我是这么想。我寻思我们俩先处处看，是不是？我没想法，能跟我们好好过就行，其他的不重要。听我妈的吧，她有自己的主见，我没有意见。不管条件不条件的不重要，主要是她能俩人在一起挺好就行。儿子说处处看，对我没啥意见，我挺高兴。儿子的支持也让大妈心放在了肚子里。虽然男方没有房子，有些美中不足，但讲话了，咱图的是人好就行呗。再说老头工资还一把都给他上交了，有的就有失，有失就有的。大爷得知女方的儿子也挺支持，他就更加有自信的，也非常激动。紧接着就是对大姐一顿表白，接下来提出的一个问题却让大姐犯了难。我行你看，成了以后咱得登记。我跟你登上记了，你的经济条件好，国家会把这房子收回去，因为你犯不上。不登记大伙我不能同意。我不是大伙，我是因为房子登上记，我这房子收回去，我咨询完了。他如果有房子可以，他也没有房子。有些女人在乎这个名分，但有些女人对于登记还是有些不敢冒的。像韩姨辛苦了大半辈子，好不容易整个公租房，
结婚可以一旦领了证，这个房子就要收回了，俩人就要露宿街头了，这也不现实。他也不允许有这种事情发生。于是红娘就开始给大爷做起来思想工作，没想到这个秃头老宝贝是个榆木疙瘩，属实油盐不进啊。大哥是这样的，就是因为咱们现在现实的情况是摆在这儿呢，对吧？那如果说真的是两个人，当然两个人在一起能够登记结婚，这是最圆满的。但是如果大姐这种情况，如果一旦说登记了，这个房子就要收了，那你说你俩住哪儿啊？对呀、登记我是不是不能同意？你不登记那是啥呢？把火的，那怎么办？没安全感。那就那就不能说啥了。最后俩人因为领不领证的问题闹掰了，俩人都不能退让，只能拜拜。眼瞅着这道嘴的鸭子又飞走了，韩一想找提款机的梦想算是破灭了，刘大爷倒插门的梦想也完犊子了，他俩的相亲也以失败告终。看到这大家有啥想说的，欢迎在下方给老弟留言，咱们下期精彩再会喽。